就把它存图思三，好，存好之后把它复制起来啊，全选把它复制，复制之后呢，再切换到那个 Excel 里面。那切换到 Excel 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就把这个资料把它贴上去，这个5-3哦，5-3，好，那这个资料就把它贴上。贴上之后呢，交易年可以把它删除掉，因为交易年不需要。利用这个资料呢，做什么呢？做枢纽分析表啊。其实呢，讲到枢纽分析表，大家很多同学哈比较陌生一点，所以这个地方要特别注意，就是说利用枢纽分析表该怎么做啊。不过你会枢纽分析表的话呢，对于那个你的工作上面会很有帮助哈。那枢纽分析表特别注意啊，第一个，我们加进这些资料之前啊，不过加进这些之前哦，第一个选择枢纽分析表，按下一步就可以。那下一步他会问你范围，那范围按下一步就可以哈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选择这个地方呢，放在一个新的工作表里面好了。那我们需要做的就是在版面配置，特别注意哦，进来之后呢，请按这个版面配置，用版面配置来做会比较简单一点。那版面配置就是要调整出像我们最后结果的这个哈，最后结果的这个范例，也就是说最后做出来的话就要像这样。那你可以看一下最后那个参考解答、参考范例里面会给我们这个资料。那这个资料里面包含哪一些部分呢？特别注意哦，产品名称，哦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地方里面有一个数量在中间，好，哦，数量会在中间。那最后呢，我们再产生平均啊数量跟销售额，还有销售百分，这些它都已经给我们计算的公式。那这个部分我们要自己新增。那怎么样完成这个部分呢？特别注意这个地方版面配置。第一个的话呢，我们先把产品名称按住不要放，拖拉过来，拖拉到列的地方，特别注意到这个第一个动作。第二个就是在这一个产品名称的下方，因为我们还需要一个栏位是所谓的单价部分，因为等一下后面还需要用到这个栏位做计算。那我们这个地方呢，就再新增一个所谓单价在哪里呢？在产品名称的下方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吼，交易月放在栏，为什么？因为这边我们是用这个交易只有月份哈，可是我们可以把月份呢改变成为季，也就是三个月哈，三个月就是一季。那我们把它摆在栏的地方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再放什么呢？再放它的数量，因为我们要统计数量在中间。那这样的话呢，最后帮我们加总起来，就是每个先是月份，再变成季的这个数量哈，按确定就可以。那确定之后呢，我们就按下完成哈，它会在新的工作表产生这个枢纽分析表啊。不过大部分同学对于这个枢纽分析表还不是很熟悉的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在加总这上方按右键，右键之后呢，有个栏位的这个地方设定哈，好吧，更正一下，在右键哈选择表格选项。那表格选项里面特别注意呢，先在若为空值显示为什么，这边输入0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如果里面是没有数值的话呢，那我们看到的结果在那个报表里面是要输入0，所以我们这个地方按确定之后的话，自动帮我们填上0，这样会比较方便。当然如果你不知道这个功能呢，你自己要填呢会非常的麻烦，因为很多0要填上去。第一步完成之后的话，接下来在产品名称跟单价上按右键选择栏位，这个栏位设定，栏位设定的部分呢，请将加总哦，它预设会帮我自动做一个总计，把总计这个地方改成5，按确定。好，那单价也是一样，栏位设定5，确定就可以了。接下来的话呢，那这部分就完了，1、2、3，三个之后的话，再来设定交易月。那交易月呢，现在是12个月，我们要把它变成季的话，该怎么做呢？在交易月上按右键哈。这边有一个所谓的群组，有一个叫做群组哦，也就是我今天希望把三个当成一个群组的话，那我就在这个地方设定群组。群组的部分呢，特别注意哦，起始值为截止值是就1到12月。那这个现在看到是每一个月间隔，那如果说我一季间隔的话呢，就这边间隔多少呢？间隔3就可以了，三个月就是一季，按确定就好了。那这边的话呢，就会变成季啊，这边底下就会1到3月就第一季嘛哈，4到6月就是第二季，以此类推啊，以此类推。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完成这边的设定，好，完成这边的设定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还要做哪？总计的部分也有了啦哈。
再来的话呢，我们还需要平均数量跟销售额还有销售百分比。那根据题目的要求哦，也给我们公式哦。其实这个公式的话呢，在这个题本里面都有。这个题本里面呢，就告诉我们平均数量是什么呢？为平均一季的交易数量，好、哦，平均一季。那公式的话就是四季总数量除以四，计算到小数点第二位，并且四舍五入哦。那销售额这边也有提到，就是单价乘以该产品的什么呢？四季总数量。那销售百分比这边有公式，等一下的话呢，我们就再把这个三个栏位呢完成就可以，然后再把重点提示一下啊、哦。枢纽分析表之后的话，记得第一个动作按右键，这边呢表格选项呢若为空值啊、哦，把它补零。第一个动作，第二个动作的话，产品名称按右键，栏位设定啊、哦，把小计的部分改成五，就是不需要去做小计。那第三个也是一样，把它改成五。那第四个就是在群组的地方啊、哦。把群组改成什么呢？群组改成三就可以哈、哦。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、哦。